七言古诗《古柏行》杜甫。孔明庙前有老柏，柯如青铜根如石，双皮溜雨四时微，黛色参天二千尺，君臣一语十际回，树木尤为人爱惜，原来气节无暇长，月出塞通雪山白，一昨路绕景亭东，先主武侯同壁宫，崔嵬之干交远古，窈窕丹青互有空，落落盘踞虽得地，明明孤高多烈风，扶持自恃神明力，正直元婴造化功，大夏如倾耀梁栋，万钮回首秋山重，不露文章是已经，为此减乏谁能送，苦心其面容楼矣，香叶中金素鸾凤，志士幽人莫怨嗟，古来大才难为用。